下半年接连台风袭台，造成总农损约35亿，菜价居高不下，也造成市场供应短缺。农委会推广强固型温网式设施，有赛新葱农接受辅导，新建私分地进行设施栽培，果然抵住强风，降低损失，还可以快速复耕。我们的设施就是加强型的设施，它这一次有办法把17级风控制下来，然后里面的作物都完全没有受损。这样子是可以稳定我们在市场上的供货。国内网式栽培面积大约有10000多公顷，不过有90%都是新建简易式的，最多只能抵挡10级强风，但经不起台风强风，因此农委会决定推广造价更昂贵但更坚固的网式，补助从原先的1/3提高到1/2，最多可以补助550万元。补助了将近1/2，如果2000公顷，未来要做4年，总共可能会高达70亿。可是这70亿的效益，农民的收益的增加跟消费者物价稳定的双重效果。由于原乡部落几乎都是小面积耕种，加上温网栽培成本高，认为农委会就算有补助，也无法实质受惠。因为我们都是属于小农比较多，那个原住民地区哦，大规模的很少。就算是他补助，可是问题是说原住民确实他经济上是比较困难。一般温网式每公顷新建价格从90万元到500万元不等，而这种强固型的要价上1000万元，投资昂贵，对部落小农而言，光经营成本就相当惊人。认为政府美意也无法享受到。记者肖娜导秀，台北市新北市雾来采访报道。